今天聊一个大家都很关心的健康话题：肺不好的人有什么需要忌口的？哪些可以吃，哪些不能吃？肺不好会有哪些表现呢？比如经常咳嗽、喘气、气短、胸闷，甚至影响你的生活质量。如果不注重饮食，肺的负担可能会加重。今天我分享3个简单容易记的饮食建议，帮助你保护你的肺部健康，降低疾病加重的风险。第一种，辛辣的食物要少碰一点。辛辣的像哪些？辣椒、花椒、麻辣火锅、冒菜等等，吃起来很爽，但对肺的考验是比较大。这些辛辣的食物含有辣椒素、胡椒碱等刺激性成分，它进入我们人体之后，可能会直接刺激你的呼吸道黏膜，就像往原本比较敏感的肺部浇了一把火，让它充血更严重，导致呼吸道分泌物增多，引发咳嗽、气喘等症状，对肺健康极为不利。我经常有哮喘的患者来门诊跟我说，平时控制的还可以，结果3个星期聚餐的时候没忍住吃了麻辣火锅，当晚就开始剧烈咳嗽，喉咙又干又痒，原本轻微的气喘也加重了，甚至需要使用一些抢救的药物才能缓解。这是因为辛辣的食物不仅会刺激呼吸道，还会导致呼吸道分泌很多分泌物，阻碍正常呼吸。长期吃辛辣的食物会持续损伤你的呼吸道黏膜，削弱肺的自我保护能力，增加呼吸道感染的风险，所以对肺本来不好的人来说是一个雪上加霜。所以我们可以把麻辣烫、麻辣香锅换成清蒸鱼，把红油火锅换成菌汤火锅，用清淡的饮食减轻肺部负担，让肺更舒服。第二种，高糖的食物，像糖果啊、蛋糕、奶茶，这些很甜蜜，但是它背后隐藏着巨大隐患。比如我们吃了很多的高糖的食物，你的血糖就像过山车一样迅速飙升，这个时候你的白细胞吞噬能力会被抑制，相当于削弱你身体的免疫部队，细菌和病毒更容易趁虚而入，增加你感染的风险。同时，高糖环境让你呼吸道更容易分泌痰液，让痰液变得更粘稠，加重咳嗽和咳痰症状，让肺部清痰更加费力。有一项针对感冒人群的研究发现，爱吃甜食的人咳嗽平均是14天，而饮食清淡的人仅需7天就可以恢复。如果下次你嘴巴馋，可以考虑使用新鲜的水果代替果糖，使用无糖的酸奶搭配燕麦，既满足你的味蕾，又可以让你的肺部清爽。第3种，容易过敏的食物，比如海鲜、芒果、花生，这一类食物可能容易诱发过敏，尤其对肺不好的人更需要警惕。因为我们肺跟人体是直接接触的器官，过敏体质的人吃了这些导致过敏的物质之后，你的免疫系统认为它是外来的敌人，你的人体进一步释放组胺等物质，容易导致呼吸道平滑肌收缩、黏膜水肿，这个时候症状就加重了。我之前有个哮喘的患者，在不知情的情况下吃了含有芒果的小零食，短短几分钟就出现嘴巴发紫、呼吸困难、剧烈咳嗽，紧急到急诊科给他输液才解决问题。所以肺不好的人，你的过敏反应不仅会带来皮疹、皮肤瘙痒，还可能会诱发哮喘急性加重，甚至严重的时候危及生命。所以过敏体质的人，你买零食的时候一定要读一下，它那个配料表一般会写，如果是过敏体质，它会让你慎重，必要的时候你可以到医院做一个过敏原检测，看看你对哪些物质具体过敏。除了饮食，戒烟，保持空气清新流通，适度运动也可以帮助你恢复。最后点个关注，后续还有更多实用健康知识分享，我们下期见。